今天跟团哦。我们这样才能踩完场。是啊，应该吧。是啊。我们今天短暂跟一天团，我们跟团到平和公园了。他们要停下来拍照，我不能跟团。我来帮团员拍照。白痴啊！到了一个分水池啊，平和之泉。那边有解说，哎，有中文。原子弹的袭击使人们的身体都被烧烂的。水水，给我口水。口水是应该是给我水吧？给我一口水的意思。他们在呻吟和叫喊声中接连不断的死去。为了给这些悲惨的灵魂献上一杯水，祈求他们冥福，同时也是为了祈祷世界永久和平，禁止核武器建设世界和平。国民会议和长期势力用来自全国地捐款，全国的捐款吧，在此修建和平之泉。今天当你来此访问，如果您能为他们鸣福祈祷和平，我们将感到万分荣幸。长崎市长不断变化的喷水取和平鸽正式飞翔的形状，同时它也有仙鹤的形状。在那个山上，对，那边有个山上。对，我们真的在那个山上。在那个山上单击这个。那个落下的地方，啊，在这里落下的。对啊，人家旁边都坐着那种坡的感觉，让你觉得真的是一个。还有写原爆死的人，从平成29年8月9号到现在有175743人。哎，那个是记录那个，哎，1945年8月9号11:02。被爆当时的时间，当初的教堂毁坏的天主堂领购，后来普通天主好像移到另外一边去了，只是这根还长在这里。哇塞！哦，都是各种东西混杂在一起，有还有碗呢。是那个吗？对啊，碗啊，砖块啊，杯子，瓶子啊，什么的都挤在一起了，好可怕啊。联合，哦，这还蛮帅。哎，这是都用同一张纸折的。用同一张纸是不是？主要是用15公分，宽15公分，长150公尺的纸折出来。好厉害！这都是一张纸，这不是连在一起。哦，这是一张纸弄出来的。对，这是一张很长的纸，然后弄出来。除了折纸艺术家会折之外，还有谁会折？哎，超长的，折到那里，150公尺，折到下面。好吧。长崎最后的被爆地，但愿长崎是最后一颗原子弹爆炸地。就是当初那个时间静止的钟，是有人是那个人的家里的800米的三王神社附近的一个住户的时钟。Thank you.